姐妹淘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江怡晨，我是郑静心，我是叶慈玉。我今天要跟你们介绍的好物呢，就是这两样，当超神父、超兽灵神物组合。遇到他之后，我才发现我想要变成像他一样的大人，聪明、认真、很开朗。你长得很好看，是那种女生都会喜欢的好看，而且常常觉得你蛮可爱的。唐人姐，照片里这是谁啊？那个是我男朋友林子敬。我之前谈恋爱的时候，我在二十之后饰演的角色是一个很爱钱、很爱赚钱，可是也很爱乱花钱、没什么理财概念的小网红。在二十之后里面饰演的是蓝子敬，蓝子敬就是一个很勇敢、做自己、中性的一个女生，然后玩世不恭，到后面会有慢慢的转变，找寻自己的方向。大家好，我在二十之后里面饰演的角色叫做李艳怡，是一个单亲家庭长大的小孩，到二十几岁还没有谈过恋爱。这次就是很明确，就是要直播，对。然后因为我自己本人是有一点比较无聊一点，所以那个直播就要去练习。然后他们有请那个真正的网美直播，然后他在直播的时候，我就在旁边偷看。他没有教我，他就是真的在直播，所以你也可以看到他跟粉丝互动，就像比爱心啊怎样，然后说哦给你们截图这样，然后我就在旁边这样，然后蹲在一个地方，然后在那边抄笔记，对，还有录影这样，然后回家再看，然后自己有就是下载很多直播的 app， 然后半夜在那边看，因为半夜看到的就比较多，然后就可能下午看就还好。是因为网美网红有太多种，然后我本来准备的是那种可能比较缓慢，我以为是要那种说哦对大家好，然后就眼皮还要扎很慢那一种，就老师说不要不要，我要那种很活泼，就是大家好，然后就整很像快转的人。然后老师就演一遍给我看，然后我就因为老师平常就是一个这么严肃的，我觉得有点严肃的形象，然后突然他就变成少女，然后我就啊好老师我会了，大家都有点害怕，想说我们竟然把老师逼到这个地步，老师要自己演这个角色。饰演小静的角色也是演得很开心，他就是可能假如说我们对戏，然后他就先演我，就说啊，这里就是这样这样这样，很三八这样。然后他说小静就帅，你知道吗？就帅。老师就以前常常直播的戏又喜欢敲在同一天全部拍完，然后直播词又很多，然后我早上真的压力大到一个，就觉得完蛋了，然后就很尴尬，因为就是跟大家也蛮熟的，然后我要在那边装很。就是哎，那然后我有时候常常演完，然后摄影师说拳头都硬了，对他们真的想要打我。我在里面是的职业是演一个健身教练，所以接到这部戏的时候大概是两年前吧，我就觉得应该快拍了。在两年前的时候，我就开始一个礼拜健身五次，然后去做很多体能重训，然后背肌，因为独木舟需要背肌。想怎样？怎样啊？这应该是我做最多准备的一个项目，就是健身。像有一场是甩战神，甩战神它有不同的敬畏，你可能甩起来就要甩二十分钟吧，连就是没有休息一下，下要继续甩，就是跟一般的健身不太一样。小弟老师刚好我真的受不了，老师就好像就没喊卡，超级久，我甩了超久，然后旁边都有人在笑，我就觉得我好像被整了。然后到最后我真的受不了，就大力这样甩下去，老师刚好喊卡，就哦谢谢他，然后就老师就说他就是想测试一下我的耐力这样子。后来重点是拍 OK 咯，老师又说你之前那个 Instagram 上有一个健身的，然后看一下说这个战神姿势更好看，甩一甩在伏地挺身，他说哦那我们等一下我们上一个不要好了，我们再来一次重新哦，就已经拍完了再重新来一次，还要再加三下三个伏地挺身。我最后真的是那一天隔天后我就不太能动，连开车手都很酸。我的部分主要是做甜点，其实因为我以前我不太进厨房的人啦，老实说，所以等于是从头开始。然后那个甜点啊，除了你要知道那个比例啊，要加多少之外，手势也很重要。所以那个拍那个戏的时候，那也是集中拍，压力真的蛮大的。就是这一天哇，今天要那个抹蛋糕，要抹平一个蛋糕，哇，我那个练了好久，然后最后还是
老师帮忙磨的。然后就做甜点之外呢，就是独木舟。对，但是做甜点蛮好的，就是家人吃了很多甜点，我自己都没有吃，因为那时候真的很痛苦的，就是自己吃完又觉得不能浪费，但是戏又要开拍了，要节制。还好有独木舟综合，因为独木舟就是蛮可以瘦身的，蛮累的，真的，真的会认真会的，认真会。但是我戏里面都是可以吃的，但是我自己做出来的东西好吃，但是不好看，我每天都拍下来，然后说这是暗黑料理。我可能遇到的冲突会比较大，是因为我是基督徒家庭，而且我是第三代，所以我们整个家族就是我从小学的受到的教育的那个价值观，就是其实是完全不接触这块议题，就算接触也是马上就是禁止封闭的，这是一个很禁忌的话题。然后我之前就是也有在其他的访谈有讲过，就是我14岁的时候，我最好的朋友跟我出柜，我当时跟他说，你要在1年之内分手，不然你会下地狱。对，但是这件事情到后面，就是我到今天一直很愧疚，但是我其实很感谢这个人，他是我开启我好奇，然后开启我改观，然后去理解别人的第一步。哦，大家都这样问耶，我们是非常要好的朋友，他没有因为我说那些话而受伤，我觉得很了不起。就我真的想了一下，我一直觉得就是同性恋这件事是很正常的吧，因为可能很早就接触了，然后也没有人反对，家庭也是都觉得这是很自然的事，所以我没有特别想过同性恋会有什么问题。就像别人会问我说，你是同性恋吗？我就会回答说，你是异性恋吗？我觉得这很正常的啊，就你是同性恋还是异性恋，我是什么，对，好像没有碰过什么困难。